nada, você que vai. Hi, Irene, how's the winter? Hi, Mio. Hi, Sophie. Hi, Nana. Lava custard lava no skin mooncake. 那今天呢，因为我们也知道有很多顾客买了我们的冰皮粉，然后说很好吃，那我们会教很多，就是今天会教这个新款的流心的那个馅料给你们哦，所以可以帮我们分享出去先，诶，好，所以教你们做馅料先是吗？老师？对，会教馅料，等一下会教大家做榴莲冰皮哦。 哇，老师要做榴莲冰皮。大家礼拜有人问说要做榴莲月饼吗？对，所以今天我们要啊，讲，等一下我们要做榴莲冰皮月饼哦。好吗？大家好。大家好。大家一定很忙在做月饼哦。嗯，一边做月饼一边看一下哦。本来这样吃了是没有，就要想想，哎，还有几天嘛，大家可以做这个月饼给家人吃。嗯，这个月饼原则上它不可以放太久哦，因为它。 它是流心的，必须要藏起来。那如果要放久，就要把它冷冻起来哈。OK， 大家都进来了吗？进来帮我们分享给你的朋友，给你的家人，哎，告诉你的姐姐妹妹们啊，你的闺蜜们来一起做这个月饼哦。嗯。然后这个冰皮非常好吃，很方便。其实我们以前都是要准备很多材料。 那现在我们有这个，老师最近做了很多一般粉，主要是方便目前大家的需求。OK， 大家，你们的网络啊，还有听得到声音吗？清楚的跟我们打声清楚啊！不是，苏斌在包冰皮，好厉害哦！苏斌是我们的学生，他是有卖给顾客的，很厉害哦，所以很多顾客给我们买了，我们的学生给我们买了，有卖给顾客。OK。 自己做这个冰皮来卖，OK。不好意思，刚刚来了一个电话，冰皮容易做，你看我今天也是要在擀冰皮月饼哦，因为冰皮通常是最后几天大家才擀着要做的，所以不迟的。我们还有三四天才到中秋节嘛，然后中秋节前一天也做也可以，冰皮做起来它大概只能放一个礼拜哈，一个礼拜而已哈，最长一个礼拜，最好是在三天里面、四天里面吃完。那你要把这个冰皮保护得好嘞，我告诉大家一个秘诀，因为老师也是在卖这个冰皮月饼。 你冰皮月饼做好了，要马上密封起来，就是用纸袋呀、啊，把它盖好，然后修起来。然后你如果放冷藏，放在冰箱下面呢，它可以放大概3到5天。那如果你放冷冻库的话，你放冷冻去结冰起来，它可以收蛮久的哦，所以收到一个月。但是你要吃的时候，你要把它拿出来，让它回暖了，你再来吃，好不好？如果你如果从结冰那边拿出来，是像冰块这样子，好，像冰块这样子哈。 OK， 什么东西？哦，那手套哈。好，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关于冰皮怎样保存呢？有问题可以提出你的问题。嗯，好。来，亲爱的朋友，准备好了吗？老师要教你们做这个 lava custard mooncake。 OK， 这是流心啊，奶黄月饼啊，它是一个很特别的馅料。是的。 然后我们今天的馅料，老师又，哎，老师今天配合了一个，因为这个食谱是老师早上才试，前两天才想好。然后我把这个奶黄，我放了咸蛋黄，但是我的流心我今天做什么？我做 cheese 的流心哈，cheese的流心。其实流心大家可以自己去调调你喜欢的口味哈，你喜欢的口味。那今天老师要教大家的是 cheese 的口味哈，因为哎，现代人嘛，年轻人，我觉得很好吃，我刚刚有吃了两个，很好吃哦。 OK， 那食谱大家都有了吗？食谱大家拿到了哈，那我们馅料来做那个馅料先，好馅料先。那馅料的话，我们今天有两个部分，一个是流心，一个是卡斯达，就是奶黄馅哈。那奶黄馅我们要去煮，然后来我们把它介绍一下这个奶黄馅的食材有什么？奶黄馅的食材我们有糖。
我们有盐啊，糖跟盐啊，这里有糖盐啊，把它放在一起。然后我们有两种粉，一个 custard powder， 还有一个面粉啊。面粉可以用低筋，可以用中筋都可以。然后这两个是粉类的，我把它放在一起。So our ingredient for our custard filling, we have sugar and salt, and also custard powder, and flour. You can use super fine or medium protein. Okay. Yeah. Okay. And then we have eggs, huh? 这里有一鸡蛋，啊，鸡蛋。Okay. This is a condensed milk, 炼乳啊，我们炼乳和鸡蛋哦。然后我这里有用了牛奶，这里有牛奶。其实你可以用椰浆或者牛奶，或者一般椰浆一般牛奶都可以。那老师今天想用牛奶来做哈，然后我们有牛油，还有这是蛋黄。我告诉这个蛋黄大家怎样处理，或者我们常叫它煎沙，就是你买那个新蛋黄，你买了之后你把它烤熟，烤大概8分钟熟之后，然后拿去把它用压碎它，或者用 blender 把它打碎，这是蛋黄和煎沙哈。OK， 这是 custard 的部分哈。我们先来做这个奶黄馅好了。这奶黄馅除了可以做冰皮，你也可以拿来包在上海月饼啊，包在其他的月饼里面。以前我们有个翡翠奶黄月饼，就是这个卡，就是奶黄了哈。那我今天要教大家煮奶黄。看到然后食谱了吗？食谱我们已经上传了。有没有看到食谱 ？Hey, do you find the recipe? Can find the recipe in our Facebook page. So.Go to this Facebook page, Wendy Call 小翠老师的教室。那我们已经上传了我们今天刚需要用到的食材。OK， 好，这馅料大家学起来非常好用的。它除了做月饼之外，也可以拿来做包子。你吃过那个叫什么爆浆的那个金沙包吗？啊，这个也是可以做。那蛋黄的部分，我今天用了两粒。如果你喜欢蛋黄的味道更多的话，你可以用到4粒都没有问题的哈。好，我们先把材料放进来。我们先把干性材料先放在一个钢盆里面，这里放上糖、盐、糖和盐哈。然后我们还有低筋面粉，还有 custard 粉，粉可以稍微把它过筛。Okay, inside here we have a sugar and salt, and sift in the flour. Okay, 这里是面粉，把它过筛。低筋面粉和 custard powder 啊 ，custard powder 啊，就是有人叫它鸡丝粉，有人叫它奶黄粉。请大家不要用那个 instant custard 啊，这不是用 instant custard 的哈。OK， 然后我们把干性材料先混合均匀之后，我们就来加液体材料了。液体材料我们有鸡蛋啊，鸡蛋。食物的分量老师都已经写在食谱里面了哈。有鸡蛋，然后我们有炼乳，炼乳是增加它的甜味，还有它的特色的一种味道哈，它的香气。Condensed milk, yes.So we have add in some condensed milk, okay? 好的。然后我们再加入我们的这个叫什么？这个牛奶。牛奶。你可以用牛奶，你也可以用椰浆。好，那老师今天使用的是牛奶。有人问，是外面卖的冰皮从冰箱拿出来是软软的，自己做的话会硬一点点，是因为材料不同吗？自己做的哈，等一下我们在做皮的时候再看它再吃。冰皮的皮哈不可以搓揉过度，如果你觉得太硬了，你可以加多一点点水。那水多的话，如果太软，你再操作起来不容易操作，就是它很软，也不容易硬哦。所以你大家可以去试一下那个软硬度。那这个软硬度就是大家喜欢的口感。那不要打太久，打太久冰皮就会变硬了啊。或者你没有包好，它吹到风它也会变硬。Hi, Karuna. Yeah, we are making the lava custard mooncake today. Yeah, okay. Okay. 有刚进来的朋友跟我们打声招呼哦。Okay, stir with 啊，要把搅均匀。搅进鸡肉，我们倒入锅子里面了。我今天用我们的这个平底锅来炒哈。那锅力要把它先过滤才加进去，因为有粉还有颗粒嘛。所以你搅好了，我们要把它过滤。Okay.So you need to sift before you add in pour inside our nonstick pan. Teacher using Sanan nonstick pan today. 那有没有买了这个锅子的朋友？你可以用这个来煮哦。你这个锅子煮它又容易烧焦，然后也不粘底，非常好用哈。Okay. 我们下个礼拜有做薄片啊，下个礼拜六哈。我昨天吃薄片，昨天我们做了薄片来吃，然后用这个锅做了很多。
春卷皮非常好吃的哈、啊。好，我们一定要把它锅里看看有粉哦。OK， 这馅料真的很好吃。我们有学生来跟我们学过那个香港奶黄月饼，就是这个馅料来的哈。啊大伯 ，OK， 然后我们可以开火了。今天我不用隔水加热，我用直火来煮。以前我是叫大家用隔水加热，然后发现我有这个锅，我可以直接煮了哈。OK， 我们用中火来煮，开始用中火来煮。那煮的时候要拿一个比较耐热的一个 spatula 来搅拌它。OK， so we use medium heat now.And you can use a like silicone heat resistant spatula to stir it. Okay. And we add in butter also. So 我们可以把牛肉加进来。然后记得一定要搅拌它，一边搅拌，刮一下旁边把它搅拌。今天我会加入金沙，就咸蛋黄。如果你不喜欢咸蛋黄，不加也可以，你也可以改成其他口味。比如你可以加入什么，叫做加工，有没有玉米颗粒也可以哦。然后，今天我们的馅料，我那个流心我用那个 cheese 的，那你可以用榴莲啊、哦。等一下我们可以教大家怎样做榴莲月饼，记得、哦、一边搅哈、啊，从旁边搅，从底部搅。啊，如果你的锅子不是我们三人的平底锅啊，很容易烧焦在底部，火不要太大。那因为这三人它非常耐煮的啊，所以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在上面这样煮。那火今天如果用这个，我是用120度来煮而已哈，120度。啊，你看它慢慢已经凝固起来了，看到吗？那我今天是要做咸蛋黄的，我也把这个蛋黄打碎的蛋黄加进来。那你也可以在这里加入那个 cheese 没有？如果你是面包那种一片一片的 cheese， 也可以加在这里，它有 cheese 的味道，都可以哦。你可以加入你喜欢的口味。那你喜欢抹茶，你可以加抹茶粉；你喜欢有 chocolate 味道，你可以加可可粉。所以这个流心，这个奶黄馅哦，是不是很特别，很可以做很多变化？那当然，Madeline 啊，这个锅是11寸的。28cm 的，然后高度是 7cm，、okay. 是三人的牌子哦，很好用的，我今天每天都用它来煮东西。我们有卖哦，你可以 message 我们小助理，或是可以在我们网站上购买。因为我们 Shopee 有帮忙吗？我顾客在问 Shopee 有吗？嗯 ，Shopee 上是有帮忙的有吗？嗯，好，用小火慢慢煮哦，现在它已经半凝固了，有没有看到？我们要继续炒它。火记得不要太大哈，火小小就好了哈。很香，我们在这里有没有闻到咸蛋啊、奶黄的这个味道、啊、奶香味都出来了哈？香，对的。啊，这个锅奶黄很好吃的。你可以做包子啊，你可以一次做多一点，煮起来做拿来包包子都很好吃，包面包也很好吃。嗯，然后这奶黄馅，就是我们去吃那个流沙包有没有？没吃过流沙包，流沙包它加的油分比较多，所以它一蒸的加热，它就变成好像那个流沙流出来哈。啊哈，你看有没有已经好了，看到吗？嗯，你看这个锅子多好用，不粘底也不怕它焦掉。嗯，三人的不粘是技术是非常在我们的烘焙业界里面是算是最好的。好，我们大家有用过三人的烤模都知道，三人烤模是非常好的。三人跟乌龙班是一样的哦，他们是同一家公司来的。三人是母公司，乌龙班是小女儿。对。OK， 你看是不是很容易煮？嗯。这个哈、哦、是要靠一点的好的锅子。如果你的锅子哈、哦、很容易烤焦或者太薄的，它一下子就烧焦了，就不好吃了。OK。好。So， 啊，先给我一个盘了吗？比较盘就可以吗？看到吗？主要这样就可以了。Hi， 同学们，下午好。Okay， any question regarding this filling？ 大家有问题吗？这个馅料就是刚刚老师才炒的。如果你们大家还是买不到馅料，就可以是这个奶黄的。因为最近呢，我们都是很缺现货，就是那个馅料。奶黄可以包什么呢？上海月饼有一个包上海月饼，价格有没有？翡翠奶黄曾经是很流行的，然后翡翠奶黄。你看这个馅料也是这样子。
很容易，对不对？啊，没有，还没有买到莲油的，就用这个来做你的那个月饼，来给大家看，很漂亮的颜色，你看，对，又简单又容易。我想要蜜来吃，哈哈哈。这个这个，爸爸这个拿开。很漂亮哦，这个奶花。可以，想学的朋友记得分享给你朋友，我们一起来学习哦，记得帮我们按赞分享哦，谢谢大家。这个奶花已经煮好了。煮好了一定要给它放冷哦，放冷或者放进冰箱，然后你可以拿来做上海月饼，可以拿来做我们的冰皮月饼啊，都很好吃的，可以吗？嗯，可以。来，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关于我们这个？好，要跟大家讲一下哦，我们过后也会教那个薄片 skin， 还有薄片的料，然后我们还有做一个蛮仙桂，就是用这个锅子做的，下个礼拜 ，OK？ 所以下个礼拜可以跟 follow 一下我们，来一下我们的 page， OK？ 因为我们老师明天比较忙，要做月饼出货给人，所以来不及明天做直播 ，OK？ 祝大家下个礼拜我们会有做薄片盒，还有我们的蛮仙桂啊。可以了，薄片很好吃的，跟你讲，我本来是准备好了的，但是我们还是很多学生也在赶做月饼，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那个薄片 skin 这么重要的东西哦，因为真的是老师调了一个非常好的配方给大家哦，所以下礼拜我们才来做那个薄片，因为这个礼拜大家还是要赶出月饼，我知道我们同学都在卖月饼嘛，所以我们也配合大家的时间一下哦。好，接下来我们来做那个流心的哈，那今天老师选的流心是用 cheese 的流心。好 ，cheese 的流心，那如果你不用 cheese， 你可以用其他的都可以哈。那今天我们把 cream cheese 这里100克 cream cheese 加进来，还有糖，然后我们用一个打蛋器把这些混合均匀之后，先用那个。太久没做直播了，对，刚刚有人说太久没有看老师开直播了，是好久吗？上个礼拜我们有开哦，有没有follow我们呢？以前我们是天天开吗？现在久久才开一次哦。你看，把 cream cheese 跟糖先打搅均匀。那如果你需要有点酸的，你可以加一点柠檬汁进来。那不喜欢酸的就不要加了哈。那我们这里搅大概三分钟就可以了，搅到 cream cheese 跟糖混合均匀。啊，记得哈，你的天气是要提前到冰箱里炒，大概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拿出来，最好是早点拿出来，让鸡煮完了就很好打了哈。那老师今天用的是九九一的 Happy 色啊，好用的，对不对？你有什么声音的，你可以听到很小声的。老师有声音是老师的那个横转到没有声音啊，对，不要打，如果没有打到是没有声音的，它超小声的。我们的麦克风就在旁边罢了 ，OK？ 来啊，刚刚有人问这个锅子。有卖吗？邱英丽有啊 ，We are selling the wok 啊 ，Yes, we are selling the wok is a Sunland brand。薄饼也喜欢，很好。这个问有大的模型卖吗？老师说先。先，我要把鲜奶油倒进来的哈。然后倒入鲜奶油。OK， 把它搅均匀。真好吃这个起司。我们哦，虽然看起来食谱很简单。那简单又好吃才是最重要的，对不对？好的，这个 cheese 的已经好了。修妹大模型，你是在指月饼的模是吗？你要几大的？125。等一下我们的助理拿来啊，小助理可以看一下 cream cheese 的包装吗 ？cream cheese 的包装，我今天用的是。哎妈的榴莲月饼。今天用什么？菲拉的菲亚。我们今天用菲拉的菲亚啊，菲拉的菲亚是一个蓝白包装 ，OK。然后 ，What speed did you use for cream cheese? Medium speed. OK. Thank you, Wong Ping Che. OK. 稍等一下，老师啊，老师拿货给顾客。OK。然后你看呢，我们这个流心已经做好了。今天我是做 cheese 的，告诉你，你一定会让你家里的小女生、小男生会很爱上它，因为太好吃了，酸酸甜甜的。那像如果你喜欢酸的味，你可以加一点柠檬汁进来，如果没有就这样就可以了哈。两个吧。好，这是我们的流心，你看有没有看到？那流心我们把它先放进几块袋里面，就是把它放进去，把它装进几块袋里面。然后呢，我们先拿一个盘子出来，这里我老师刚做了一半，然后我们把这个
这个挤在挤一粒粒，你喜欢你的流心多一点就挤大一点点，大概一个大概这个多大？大概一角钱的，或者你要多一点大力一点都可以哈，把它挤出来。我觉得这个方法是最容易的，有些人是放纸袋然后把它捏紧，或者你可以有 silicone 那小的小的球状的膜都可以，那这个方法是最简单的哈，把它挤一粒一粒起来，看到吗？这个线就这个流心线就做好了。这样挤好了，你拿去放冰箱，给它冷藏起来，给它硬一点点。那我这边有冷藏了，你看它就比较硬一点点。刚刚挤得很软，你不好包，所以我们放去冰箱。OK。好。啊？快点。啊？啊？有问题吗？这个一粒大概是五克了，我如果我去称。OK。So this one is our lava filling. So in this one, you need to use a piping bag and pipe this size. Okay, this size. And then you put to frozen, so it is easier to wrap inside the filling, the custard filling. Okay. Then this one is just like, if you want more, you can put more. If you want less, you can put less. Okay. 好，来冰皮，我们来做冰皮的皮了。哎，是不是很快？你看老师已经做好两个馅料了。来，现在我们来做冰皮了。这冰皮月饼的皮哈，你的水一定要是煮过的水，好可以。其实哈，你可以用一些蔬果汁来做也是可以哈，蔬果汁来做也可以。那我们的冰皮粉里面是有两包的，包一包有三包哈。有三包的，那我们这个是预拌粉，然后我们这里有这个白油已经包给大家了，然后我们再来一个手粉给你防粘的 ，OK？ Frozen 啊 ，Jenny Stone。OK。这个啊，我们的冰皮粉。然后刚刚有人问恩修妹，我们的模型这个是125，但是也可以用过150的啊。OK， 现在只有两个这一个货罢了。卖完我们也要收工了啊。好，然后我们把粉倒进，其实用机器不用机器都可以，用手搅拌都可以哦。那今天老师用机器，那你这里可以做不同的口味。我们这个水一定要可以喝的水。那这个水呢，你煮好了的或者用矿泉水，你可以加入颜色或者加入味道。比如你如果想做斑斓的，你可以用斑斓 juice， 你可以用 carrot juice， 你可以用火龙果汁，有红色的。那你可以加抹茶，有抹茶粉，就绿色的。也可以用那个蝶豆花来煮它的蓝色都可以。好，这里大家去凭你想象。那老师今天是做白色的，那你看老师的水有点淡淡的青色是吗？我是加了几片斑斓叶去煮这个水，煮好我放冷了，然后放冰箱，看到吗？这样子我有一个淡淡的斑斓香气。好，我们的冰皮的粉是不再煮的，所以所有东西都要注意卫生哦。那有点淡淡的斑斓味，它就没有粉的味道，然后会更好吃哈。这个、哦、我们没有真正的去量，但是老师刚刚量的是5g 左右啦。其实你如果要多一点你就放多一点，要少一点就放少一点，因为这个过后我们会包在我们的那个奶黄的馅料里面，也就是这一个里面，所以等一下我们再称过那个整个的馅料的那个重量。等一下我们做的时候给大家看哈、可以放隔夜吗？哪一个？这个啊，月饼。可以啊，可以啊。这个这个老爸是可以放隔夜的哦。你要放在 frozen 给它硬。这个老爸你没有来做月饼，你可以做什么？你们可以涂在蛋糕，当做那个叫什么蛋糕的夹层，也可以做我们 cupcake。也可以做那个我们的叫什么面包馅料都可以，非常好吃，老师好喜欢吃。好，我们再把水倒进来，把水倒进来，然后我们先用慢速搅拌一分钟。We stir in low speed for 1 minute， 然后 just mix even the flour and the water。开下头，这个冰皮太好做了，容易做哈。我们把Lava 不是 ice cream 啊， Lava 是就是它流行的馅料，它会流的，就是比较软的馅料哈、不是 ice cream。好 ，OK， 搅到这样子有没有看到粉跟那个油已经稍微混合了？这时候我们就把我们的白油加进来。有些人讲他不吃白油的话，如果有些人担心你不想吃白油的话，你可以用牛油，也可以用橄榄油来做，或者其他煮菜油都可以，自己在家里称上去就可以了。你看这个已经搅到这样子了，不要搅太久哦。冰皮最忌讳就是你把那个皮搅得太久，所以刚刚有人讲冰皮为什么冰皮很硬，就是你搅拌过度了。那如果你觉得这个皮很硬，你可以再加一点点的稍微加多一点点的水都可以哈、
那水多是比较好做，但是水多的话是怕什么的嘛？你在操作比较难。那我们稍微搅一下，如果觉得太硬，我就加多一点点水。那我们搅拌的时间非常的短，大概是一到两分钟而已。对，这个其实用手都可以哦，就是把它搅拌均匀就可以了。OK， 这个非常短的时间，已经好了吗？其实是好了哦。OK， 然后我们就可以用手按成团就好了。月饼大模多少钱？来，这个大模是18块啊，是粒装的。静怡，给我一点点这里，你们看啊。这18块，而且如果你要现在下单哦，有可能不会。啊，那么快收到啊！因为我们21号是中秋节嘛，有可能要过好中秋节来收到。OK， 因为现在已经17号了，然后明天又是拜六礼拜没有邮寄。OK， 会裂是什么原因？什么东西会裂？冰皮吧。冰皮应该不会裂吧？对，难道你的冰皮自己调的？切面刀给我一下。可以试看我们的这个冰皮哦。你看这个冰皮已经好了哈。那我自己的软硬度是 OK 的，看到吗？那有些人他觉得他要喜欢软一点的话，你可以再加一茶匙的水，加一点点进来都可以。那请问你可以message我们，你要下班的话，那我们可以来放不同味道或者不同颜色的冰淇淋好吗？今天给我 banana paste， 还有其他味道有什么味道？啊，那个粉味道给我一点点的，我们来调不同的味道，紫色的啊，树莓啊，什么的哈。好，我们的冰皮已经做好了哈。那如果觉得你的冰皮做起来硬哈，我是觉得 OK， 因为太软哦，你真的不容易操作的。你可以加一点点，多一点点水，如果你太硬的话，一点点就好了哈，不要太多。水多它就比较软哈，好吗？那我这个加了多一点点的水，水多就会软一点点哈。因为我们很多学生都是新手，老师就不敢调得太软。太软你们不好硬磨，看了吗？这样就可以了。没有这个就比较软一点，比起这个啊。那它越滑越揉越光滑，但是你不要揉过度，揉过你要喜欢 Q 一点点的有弹性，你就稍微揉一下，这样就可以了。那如果你不喜欢，等一下如果你揉太多的，它印出来的纹路不清楚，它变成太有弹性的，知道吗？那如果大家觉得太硬的话啊，你们可以加一点点，大概一点点水进来，看到吗？像老师这样加一点点水进来。然后我们今天可以调不同的味道，我看一下，这是斑斓的，我们来加一点斑斓做斑斓口味的。那等一下再做一个其他口味的 ，teaspoon， 可以加一点点进来哈、哦。那这个味道跟颜色只一点点就好了，不要太多。好，一点点就好了。这斑斓我加了少许的斑斓进来，那就斑斓口。等一下我要叫水了。那你可以加抹茶，可以做咖啡味道的，可以做 chocolate 的，还有做很多很多不同的味道的哈。斑斓跟这个咖啡的味道是配的哈。我们以前有一个餐厅很出名的，它是就是翡翠奶黄是最出名的，看到吗？这斑斓，然后我们调的时候用按压的方式，把那个颜色按进去哦，这样就可以了。Okay. 这是有味道还有颜色的斑斓的冰皮月饼。Too soft or too sticky? How? If too soft, you can add. We have a extra one packet. This is a gold flour for you. 可以加一点点进来哈。不会太软，你不要一下子加太多水。如果太软了，加一点点。Yeah, don't add too much water at one time. Okay. If not, actually the texture is okay without adding enough a lot of water. 其实我不加水都可以的，就是很好操作的哈。是因为刚才有人讲，帮我倒一点粉，这个这树莓的哈。你就开始它开始，我手淤，应该就是这样。来，我们这里是什么 berry 的？我们来做 berry 的好吗？你可以做那个薯，那个叫什么？紫薯粉啊，抹茶粉啊，芒果。芒果啊，你看多很多变化，来，多一点点，来多一点点，我加一点水给它融化这个粉。你可以在锅盖里面做，因为老师这样子操作给你看比较容易哈。这是 berry 的，哇，这个很好，很香，很香哦，它的树莓味道。你看颜色是不是很讨喜？这颜色很美哈。然后这时候我们就不要再搓揉太久，用按压的方式，是不是我们有两个颜色了？你还可以做 chocolate 的。我们这个冰皮真的是太好用了哈，除了自己吃，做生意的也很多来买这个冰皮，因为他们觉得太安全了啊。这个冰皮是老师自己调的，我已经卖了。20多年的冰皮，
看到吗？这是 light purple color， OK， 好了。OK， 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 Any question here？ OK， 大家没有问题吗？好，没问题，我叫大家来包这个馅料了哈。OK， 我们刚刚讲这个 custard 跟这个怎样包嘞？你可以准备一张纸袋，一张纸袋。然后这个 custard 我这边还有一个哈，这是我煮刚刚煮好的，我放去冰箱比较冷。然后这个是刚煮好，它比较热，因为很热，我先拿这个来做。然后每一粒大概是25克，拿威士忌来看看吃。OK， for the filling custard, I use the 20 grams. The skin is 25 grams. The filling, flour 5 grams, custard 5 grams, 20 grams. 哈，这个馅料我们称20克，然后这个馅里面是25克。其实馅料大家皮跟馅是一对一的比例哈。这个没有翡翠。在抽屉里面吗？没有。Kitchen Aid 没有。我们来先做一粒给大家看，你看是不是很简单？馅料准备好了，我们去做很多变化了。皮25克，我们现在准备一个皮，我现在做 banana 的好了。皮25克 ，25 grams for the small one。OK， 25克。OK。颜色哦，不要放太多，放太多人家看了不敢吃。现在很少人老牙了的。对，现在很少人喜欢吃啊。别淡淡色。看到啊，太深色，人家会怕。也可以掺色啊，也可以掺色、嗯。大家也可以掺色。OK， 可以掺色啊，就很漂亮。If those sticky still, you can use the hand flour provided in the.Pre-mix to put a bit more. Okay. 如果 follow 我们的食谱，应该是不会太软的哈。好，不会太黏，也不会太软。对，刚刚好。好的，然后做好了，我们可以稍微把它按在一团，看到吗？你可以把要的颜色把它分配好。OK， 这是我们的皮，你看我先准它做好示例了。可以拿那个托来准备放了，好了，那就准备 custard filling。custard filling is 20 grams， OK， 20 grams for custard filling。这个是20克。20克的那个奶黄馅。Hand flour is not plain flour, it's a cold flour. Yeah， 看到吗？看到没有？我们的 custard 稍微把它压扁，你可以用两张纸袋来压扁，或者用手压扁就可以。然后我们把这个包进来，刚我们做了这个嘛，对不对？把它包进来，最好是放冰箱哦。老师今天没有放冰箱，没有放冰箱，其实还有一个方法，哎，我你可以直接挤在里面，看到吗？直接挤在里面都可以哈。但是手，你如果新手这个是不容易做的啊。然后我们把它包上来，看到吗？把它包起来，包的时候不要有破洞哦，一定要把它包紧它。好，你看，开始好了。哎，我们的一粒馅料准备好了，看到吗？这里还有一粒刚准备好的，这个也是包好馅料。我再包一粒啊，大家再看一下啊，20克的 custard。20克的 custard， 好，然后呢，稍微压扁，你可以用两张纸这样稍微按扁它，啊，然后把这个馅料包进来，好，这样拿上来，因为现在那边也是一样，我就直接挤在里面就可以，嗯，这个如果你比较厉害的，你可以这样做啊，那如果新手，你可以把它放去冰箱硬了才来包，然后把它包起来，从旁边围上来，让它在中间，看吗？没有。不要包破啊！来吧，一粒我四粒吧，可以。你现在没有吃，等一下你可以去吃这个，很好吃。
六星线多少克？五克。六星线大概五克，然后那个 custard 线大概二十克，所以总共是二十五克。对，如果你 gram 的啊、，OK。如果你要称，你可以这样吃，把这 custard 放好了，现在压扁了，对不对？啊，你可以这样挤，你就知道算到那五克，在上面挤，这样看到吗？哎，这样是五克的，有没有看到？好，五克。我们的皮跟馅的比例是一对一的比例哈。把它包起来，从旁边包起来，看到吗？捏起来。那最好是放冰箱啊，比较好做哈。这样做好了。OK， 那我们来做月饼了。月饼的皮在这里，看到吗？如果你会做，你可以直接按；如果你不会做，你拿放在纸袋上面，再拿另一个纸袋，把它按平它，按比刚才馅料大一点点，可以给它中间稍微厚一点点，旁边稍微薄一点点。那如果你有掺色的，你可以选择上面你要的颜色，比如你上面想这边有比较多蓝色的、绿色的，你可以再加一点点在上面这边，你们看到？啊，把它按它，旁边薄，中间厚。旁边包装前后，好，做成一个圆饼皮，然后，那个圆饼皮哈，我会用奶牛去包。OK， 然后我可以来准备包料了，看到吗？把这个馅料包上来，先包底部，有没有看到？底部按下来。大家有问题吗？嗯。OK。先手记得要先放。这些都要放冰箱，就比较好操作哈。对，老师是包了二十年的手，所以不一样的手。不会，老师做月饼都很轻松。然后呢，我们可以准备压模了，你看啊，压模了。如果粘手，你可以用这个我们付给你的这包高粉啊，这个手粉来做。那老师做惯了，他是不会粘我的手的。我们是有付一包手粉给大家的哦，所以大家如果需要可以用到。好，你看啊，我们可以把它压进模里面，放进模里面。啊，准备一个托，月饼的托，我们就把它压出来，按进去，拉上来，哎呀，一粒月饼的，有没有很美？所以这是淡淡的青色。黑和白色，你可以做你喜欢的口味的，做你喜欢的颜色哈，做你喜欢的口味，啊，可以做大粒也可以，做小粒的也可以，也可以哦。那个冰皮月饼的皮跟馅的比例是五十对五十哈，一半对一半哦。25:25。啊，没有，我的意思是50%对50%啊。哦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好像说完了，没有，很简单。是的，今天回去就可以来做咯。然后这个也可以来包在那个，我们很多同学有买那个上海月饼的皮粉，对不对？嗯。这个包在上海月饼皮哈，你做好了也是这样包是吗？包好了的时候，把这个月饼还没有烤之前，先放进冰箱冷冻，冷冻大概两个小时，然后才拿去烤，它烤出来就是奶黄流心月饼了哈。OK， 这是淡淡的颜色。我们介绍过很多模子了哈，所以你们可以用你家里有的模子来做。好，第二粒出来了。啊，我们把这四粒做完。啊。先给我榴莲小，我要叫它叫榴莲月饼。所以大家家里有什么模都可以用啊。那天很多人买的榴莲模子，对吗？嗯。来，我们等一下叫大家做榴莲哈。先给我榴莲皮莲和榴莲模子借我一下哈。我们再把这两粒卡斯包完，我们就来叫大家做榴莲月饼了。今天既然有 bonus 啊，我们叫大家做榴莲月饼。嗯。有没有问题，大家？大家好像做很厉害了，没有问题。我们学生都厉害了。这个老外蛮好吃的哈，大家可以试试一下。Yes, Moschino is using premix. Okay, our premix is this one. This packing. Inside will be 3 packets. 1 packet will be our premix. 1 packet is shortening and 1 packet is hand flour. So hand flour is to prevent stickiness and also to add in if it's
too sticky on your dough and also prevent it to stick to your mold, okay? 皮多少gram? 皮是25gram. 50克的膜就用25gram 的那个皮和25gram的馅料啊。 你要做大力的可以，大力是75对75 或者60对60都可以哈。 也可以做到大力的，你要做到大模，这个大模就用60加60，好不好？ 这是berry的，梅子的。 上次讲有人问我们老师要叫榴莲叶饼，这里榴莲哦，哎有称好了的吗？现在有称好了，榴莲，这是标榴莲，木桑片榴莲，好不好？那我们榴莲把它称一粒25克的榴莲。 拿给我，在整盘拿来。这是榴莲，也是我称了一粒25克的，然后拿去冷冻起来，看到吗？然后我们把皮压扁下来，跟刚才做法一样。所以你要找的是传统月饼的糖浆吗？有吗？现在还有小吃的。 老师没戴眼镜，看不到他眼睛。OK， 用两个尺带把它按平它，中间给它厚一点点，旁边薄一点点。大家看得到吗？看清楚吗？有没有看到？然后我们把榴莲包进来，看到吗？这榴莲就是我们讲的刚刚讲的一粒25克的榴莲果肉，包进来。淑珍来了，淑珍捞过很多榴莲了，赶快做这个。 这超级好吃的，外面卖很贵的哦，一盒100多块，200块的。OK， 然后我们准备来硬模了，我们有榴莲模子是吗？Durian no need to add whipping cream. No need. This is pure 榴莲 mooncake. 这个是我比较纯，你要加也可以，但是加看个人咯哈，你要加其他的样子都可以，这是标榴莲的。最近流行都是什么猫山王榴莲月饼啊，这些。太软怎么办？皮太软了，我们的食谱是不会太软的。看到吗？OK。好了。哎，做完了。现在还想要学什么吗？要切给大家看吗？嗯，想吃吗？ 这个哈、哦、最好放冰箱才来吃，你现在切也可以了，但是这里有砧板了，来用了，不切了，有都有了，你要切哪一粒？都可以，都可以哈。但是现在有点软哦，你最好是放了冰箱才来切哈。嗯，然后哈啊，你看，可以吃了，你们一起吃一口。你先吃吗？cheese 的。 cheese，它这个馅料很多，满满的馅料，我们吃给大家看啊！啊，我们吃了啊！榴莲馅解冻冰皮会湿湿的吗？不会，这是榴莲的，我想吃榴莲的，我就切。It's so much water make it sticky. Yes， 啊，这榴莲的，看到我这榴莲就很多榴莲，看到吗？榴莲 mooncake， 这整粒都是榴莲的哦，因为这个榴莲还很硬哦，结冰的。OK。 有没有问题？很简单，对不对 ？Pasta， 来吧。来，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哦。嗯。其实这边还有冰皮哈。嗯。来，我会讲一下你的 online course 吧。好啊，因为很多人自己现在问我们的online course啊。老师有一个课程，其实老师这边是10月份就开始 hands on 的课程。 但是我们很多朋友来自很多的地方，我们有开这个 online 的蛋糕和面包课程。那你为什么要来上这个 online 的专业蛋糕课程呢？我们这个课程呢，有教了从基础到很多变化的那个蛋糕的面包。那一个课程呢，大概需要时间是4个月左右。然后我们从基础让你了解，每一种蛋糕的基本功夫、基本做法，每个。 蛋糕的材料的功能，那你怎样去写一个食谱？怎样去调整你的食谱？你怎样去变化你的食谱？
我们学东西不一定要学很多种，可是你有基本功夫之后，你就可以做很多很多的变化。像老师在这边每天哦，可以写几千个食谱，因为老师知道我们基本配方的一个 formula。所以我们上课同学都很厉害，我们有 online 的 class 那一班，他们自己都可以在家调整可以去写自己喜欢的食谱，然后自己喜欢的做法，或者你同样蛋糕我怎样去做变化，比如我们冰皮我们要怎样去，我们蛋糕我们要怎样去变化，从基本的牛油蛋糕我可以做一千种的牛油蛋糕出来，然后我们基础的老师会非常仔细的告诉大家你的材料怎样用，如果没有这个材料有什么替代品没有，然后你的做法有各种，一种蛋糕有各种的做法，一种蛋糕有各种的配方，那你怎样去完成、然后最好的是因为我们这个是有那个文凭的哦，老师、那我们要怎么样拿到那个证书呢？ OK， 我们的所有的学生参加我们的线上课程的学生呢，他们报名之后缴费之后，老师会给他们线上的一些老师的教学影片，非常多的影片，老师拍了影片，拍了半年的影片，然后这些影片你们可以重复的看哦。像有时上课老师只做示范式，可是如果线上课程学生，他们可以不断的看，不断的看他的那个制作的过程。还有嘞，同学要做功课的，为什么要知道？你们线上你们到底学会了吗？所以同学一定要把他们做好的蛋糕要上传，老师会有指定的一个地方给你们上传你的照片，然后老师会去评估你做出来的东西是有没有问题的。还有我老师会每个礼拜跟你们开会讨论，就是每个礼拜我们会有一天的时间，大概是一个小时到两个小时时间，给同学问问题，给同学讨论，然后老师也会增加很多，比如这个蛋糕要怎样包装，这个蛋糕要怎样去保存，这个蛋糕要怎样去卖，他在卖的时候他有什么的不一样的方法来卖，或者怎样做不同的造型，或者不同的口感口味。 OK， 那同学把功课教完之后然后老师会去评估，觉得这个同学已经 OK 了，没有问题了，我们会发出证书给大家，这样确保每个学生都有真正的学到我们的课程。对，我们最主要还是要把我们知道的东西，就是老师知道的东西传给大家。OK， 想学的朋友可以按下面的连接哦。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每一个礼拜老师都会有一个 Google meeting， 就是一个 meeting 给你们，如果有什么问题你们可以提出来，或者可以跟老师聊聊天，或者老师会讲一些故事给你听，是就是烘焙的故事或者什么材料的故事给你听。老师也会教很多行销跟 marketing costing 然后怎样去做你的烘焙的事业。老师本身是学商的，所以我们在课程里面也给大家学习很多关于蛋糕面包的一些行销的一些策略，好不好？所以我们这个课程有包括了很多东西啦。OK。然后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好像我们的 Facebook page 是有就是比较详细的资料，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在那里看。对，而且我们可以给你看我们的影片大概是可以给看个 OK， 我们里面有OK， 如果买一个的话是1530，然后30块是报名费吗？那个就一次过一次的那个费用。然后呢，我们里面有很多课程 ，OK， 可以看你们的课程。哇，真的有那么多，看不到，但是我们可以 zoom 给你们。OK， 很多东西都在里面会教你可以看，有蛋糕很多，对不对？所以呢。这个我们出到来呀，大概一个面包或者一个 cake cost 啦，有50个东西会学到，所以你出到来呀，一个课程只需要30块哦，而且是半年哦，半年里面哦，然后你可以做完你的功课交给老师。是的，然后这是面包的给大家看，面包的也是很多，我们面包学会的面包。对。同时哪两个课程老师有给特价哦？对。同时哪两个课程更加的值得，就是 30% discount 2400。2400除以100个一份，可以学到超过100种的面包跟蛋糕没有觉得很划算。对，所以是大概24块一个课而已。而且你们可以提出很多问题。对，老师通常卖一个课，如果是 online 的是80块 ，OK， 如果 hands on 的是250，OK， 250、280。
所以哦，我们这一个是比较优惠给大家，因为我们也知道现在很多地方的朋友也想要上老师的课程，可以，所以我们下个月会开始这个啊，对，其实 online 课程在疫情过后哈、啊，它是一个趋势来的，我们最近大家都要跟上时代的脚步，疫情过来了，大家都要改变心态，怎样在家就可以学习。我发现这一年多里面，大家都很努力的在学习，去迎接这个新的时代带来，你才不会落伍，然后有一技之长。为什么老师要开这个课程？无论你在哪里，你都可以上课，学了这个一技之长，永远让你有一个保障。我昨天呢、跟朋友看我们朋友昨天有一个聚餐，然后发现大家都带来不同的那个腌菜月饼啊、水晶果冻月饼啊，不同的月饼，发现他们都不是面包店或者蛋糕店买的，他们都是线上跟一些我们讲一些家庭的，在家庭里做的，或者一些小女生做的，一些小男生做的，哎，他们都可以卖得很好，他们专攻一样。所以啊，只要你们用心，这个手艺学起来，你到全世界哪个角落都可以做你的生意。然后他也保护你，让你可以，哎，老师教了100种，你可以再做变化。老师更讲，你可以变成1000种、2000种。嗯、然后你只要想创业或者做一个 part time 的 income， 都可以让你增加收入的。对。然后最近也有很多人来问我们了，就是问这一个课，我们也讲解了，然后他们都很有兴趣哦。是。所以大家要的话，一起来学会比较是，最比较热闹 啊。对的。我们群组会分享，然后群组哦，就有很多人会在分享，对，他们都变成好朋友了。这一批志同道合的，我们会把你们放在一个群组里面，他们可以互相讨论，而且老师是 WhatsApp group 里面，随时可以问问题。有时老师其实老师都会去回答，同学也会分享，哎，他们做了什么，面对什么问题。所以你不是一个人在学习哦，虽然你是线上在家里一个人，可是你会发现加入我们的这个 online 课程的，好像一个大家庭，大家会互相的帮忙，互相的鼓励，然后互相的去提出问题，或者互相的讨论啊。所以因为我们的 online class 已经做进行了一年多了，所以反应是非常不错。老师也在一直在调整整个的线上课程的一些方法，让大家更容易学到我们的线上课程。所以我觉得是非常值得。这2400的东西，你学的多少的蛋糕面包，等于是老师30年的所有经验都教你了，好不好？对。然后如果你有努力的真正的去做，真正的去学，你真的是会拿到很多 information， 然后做到很好的。OK， 我们的学生都很厉害的，他们拍上来的照片也很好看，他们就是真的很像学到我们拍照的风格啊。哎，我们这一线上课程也分享拍照的技巧啊，所以大家都各方面的有关于我们的烘焙的东西，我们都会互相讨论啊。有没有问题，大家？有没有问题？你们吃了面包？看我们的，这个是我们的学生做的哦，很漂亮。这是他做的面包。OK， 我们有很多。OK， 对，所以这些都是他们自己做的。OK， 有问题吗？Pepe, yeah, maybe you use mixer mix too long, because the skin always not so soft one. We all use here is just nice lah, if we put the same amount of water and also the ingredient. You use hand to make is better, because using the mixer normally will overbeat and also beat too long, okay? 你那这样子的话，你可能是那个皮搓太久了，所以那个模型印不出来啊。对，它你皮搓太久，它有弹性，你的纹路就印不出来了哈。对，不要搓太久哦。所以大家要做饼皮也是有技巧的，虽然老师开了很多次哦，但是馅料是不同。今天我们的是那个拉巴，还有那一个奶黄馅，还有那一个榴莲馅，还有 cheese 的馅。OK， 那如果是你们自己家里用别的馅也可以，但是那个皮呢，老师也是已经教了很多次，所以大家还是一样有问题的，因为大家就是很做了很多年哦。其实做月饼是这样，一年做一次嘛，每次开始带头的时候，忘记自己怎样做了，所以没有问题，多做嘛，反正自己做又不很贵嘛，我们一包粉可以做四盒是吗？4盒大粒的，大粒小粒的可以做到30粒，哎，多划算，这样30粒你知道吗？啊，30粒你可以送很多朋友的哦。好，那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跟大家说再见了。嗯。Okay?
那想要买冰皮粉的朋友，可以在我们的网站或手机上面购买。可以买收起来，平时也可以吃。我们的上海月饼跟传统月饼的预拌粉都还有哦。嗯。也还需要的朋友可以现在购买。好的。啊，有上海月饼皮的粉的，大家也可以包这个奶黄馅哦。啊，去烤就是奶黄那个奶黄月饼了。嗯。Okay, 好，大家没有问题，我们开关直播咯。所以如果大家也要买我们的这个月饼的那个 free mix， 我们也是有卖的、啊。还有那个炒菜锅啊，炒菜锅啊，什么都有卖的。Okay. 记得哦，接下来我们要做薄饼、做水晶包、做满江粿、做很多东西了，做月饼之类的哦。好，拜拜。